OK， 各位来宾，大家晚上好。大家晚上好。大家晚上好。Thank you, thank you, OK。欢迎大家参加我们的新加坡潮州省市联合会伍德侯主宝诞庆典晚宴。我是沈蔚伦，也是可以叫我阿伦啊。我是姚晨安，家平安。感谢感谢。身为这个联合会的一个新会员其实我的潮州话讲的也不是很好啦，所以如果我今晚用一些不大对的字还是词，请多多原谅哦。反正大家都是家己人，喂，下一位，喂，感谢感谢。OK，So，今晚我们很荣幸邀请到我们大会主宾李玉云大律师 PBM Advisor to Woodlands Grassroot Organization， 好不好？大家给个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的主宾。好的，那非常感谢大家今晚的出席。我们今晚出席的嘉宾也有新加坡潮州省市联合会筹委会主席沈嘉生宗卿。新加坡潮州省市联合会主席沈茂强中长，新加坡潮州省市联合会永久荣誉主席沈时达中长，新加坡潮州省市联合会顾问沈正瑞中长，新加坡潮安会馆主席张聪福 OSTJ， 新加坡潮安会馆荣誉主席张建安 PBM 及夫人，凤阔粉洋工会会长郭许哲 PBM，新加坡潮州八一会馆国内外事务组荣誉主席邱汉春先生，安溪省市家族联谊主席沈金华中长，沈金水中长，不好意思，还有沈光伟医生中长，好的，各位嘉宾，现在我们要开始我们的祭祖仪式。有请各位嘉宾、宗亲会员们就座，肃静。有请安溪省市家族联谊主席沈金水中长就位。有请南洋省市工会主席代表靖荣中长就位。有请新加坡夜市工会主席代表就位。有请本会会务顾问沈正瑞中长就位。有请本会永久名誉主席沈时达中长就位。有请本会主席沈茂强中长就位。请床台肃立，请大家站起来。请主祭者主席沈茂强中长与各位嘉宾、宗亲会员们向
太史祖大臣大唐功臣考乐封护国陆将军，宋封武德侯，魏武功以乐封领夫人廖家于司马，行三千公里，一生在鞠躬，三鞠躬。李晨，请就位。谢谢大家，请坐。感谢中场你们。我们现在开始，请尽情享受。